哦呦，干什么？要上厕所呀？外面下雨，不能上啊！下大雨，好大的雨！你不相信？那你自己去看看。你看，泡圆都在那里了，你上沙发，你看看是不是下雨？你站起来看看。还真是。是吧？我没骗你吧？你找啥？不要捣乱！我才不是捣乱呢。找到了。我的天，要成精了吗？给我，你要拿雨衣去，下雨穿雨衣是不是？当然了。好适合穿雨衣。快点，快点。但是你穿上回来那个还是要洗肚子、洗脚的，还要吹，好麻烦嘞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去。是不是要去？是会点头，是不是？好吧，那来吧，珊珊去上厕所喽。好，上厕所。咦，他去哪里？快提过来！